像往年古迹那一块，大概每年都有在整修啦。大概90年那时候的院长就开始在规划古迹门诊啊，门诊医疗还有住院那一块的整修案了。那90年有门诊空间，像我们现在去1楼大厅看的那个位置，都已经整修过了。那跟往年大概90年之前我们来看古迹建筑的时候就不太一样了。如果有兴趣去看一些以前的旧电影，大家看一下就知道说，两个互相比较起来已经有整修过了。那像泌尿部啊，像现况的泌尿部跟耳鼻喉部，还有健康管理中心，还有未来要整修的药剂部，这个都是以后会去做的，或者是目前已经做了。台大医院目前每日的门诊服务量超过6000人次，宽敞的大厅，每天有数以万计的病患和家属出入。如何在医院运作和工程同时进行，是一项严苛的挑战。而修复工程浩大，耗费的不仅是时间，拮据的经费预算，迫使修复工程的项目必须有所取舍。当初也有经过整个那个优先顺序的筛检呐。那我们本来也希望说整个古迹全部换新嘛，像屋顶换新，然后屋行架换新，啊，或者是说外墙你说整个打掉，我们也愿意啊。那门窗换新，我们也愿意。那个整个庭园重新整治，或者整个排水路重新再整理过。那外墙的电线，我们也希望把它移除，很多裸露的管线，我们也希望把它移除。但是这经过整个经费考量，我们认为说，我们现在5000万的经费只能做到1、2栋而已。原本我们也还想把1、2、3、4东西整个建筑物全部做完，但是没有办法。再是说我们经费有限，那我们也有问过另外一个方式是否可以得到那个文建会的澳元，但是文建会这个部分它就1年的预算也很有限啊。光是台北市或各县市的经费一分配下去的话，大概我们台大医院也只能分配到50万。那这个50万可能就是跟我们整个建筑物比起来，可能是无济于事啊。50万就我们一次大概每年的维护费用就比这个还庞大，所以再找文建会来支出这一笔钱，我们认为说在行政程序上也蛮冗长的，所以也没有去找文建会来做，所以是由这个全部的经费都是由台大医院来自筹。经费自筹，在有限的预算下，该先修哪里，永远是天人交战。远观台大医院依旧雄伟，但实际上经年累月的风吹雨打，早已让外墙风化凋零。要让台大再现风华，不只是外观严重侵害古迹的漏水问题，已经刻不容缓。最严重应该是 A 区。A 区它的主要它的损坏的程度就是它屋面上有漏水，漏水，然后木料会吸水它会里面会有吸水的程度就会腐烂掉，那边比较严重 ，A 区比较严重。那我们希望说这一次整修人首重是把屋顶，还有屋顶上面的落水管全部整修完，让整个排水路通畅，就跟人体一样，血管通畅，那废水可以排到地底下，这个是最好的。那也不会影响说日常的门诊啊或医疗整个活动。那这样做起来，但也会降低整个年度的维护经费。我们也希望说整个看起来门面美轮美奂，但是可能有时候会跟管理者的想法事与愿违。
啊，这是有两项冲突的啦。那我们是采取比较折中的方案，就是屋顶漏水是首重的。尽管有些事情妥协了，修复工作仍是兢兢业业地在执行。这栋建筑物似乎在历史的洪流中静止了，然而许多小地方却在无声无息中渐渐残破。过去的1世纪，许多病人在进出之间获得新生命。现在，台大医院也要从老躯壳中重生。施工人员用铁锹将四周多余的水泥凿落，清理之后放置一旁，预备日后重新铺上屋顶。为了降低对建筑物本身的干扰，古迹修复的另一项难题是贯彻材料保存的原则。台大医院旧馆所使用的古法烧砌的红砖，已经不是使用现代技术制造的砖瓦所能相比。我们可以看到整个台大医院这个馆的建筑这个红砖它一定是大部分就是就地取材，那就地取材一定是来自台北，所以根据史料跟一些相关的口述历史可以发现它来自所谓的靠近圆山饭店，现在圆山饭店以南基隆河畔的所谓的圆山炼瓦厂，以前称为圆山那个炼瓦株式会社每一块红砖都是文化资产。早期日本师傅砌砖的方法也是无形的文化资产。修复人员也详实记载，要把原始的工法传承给下一代。以前的叠法，以前叠法都是下面一层是沉的，上面一层是直的。可是现在呢，战后之后，很多人偷工减料，就变成两边都横的，上面变成是这样子。以前日本赛一定是什么一边一横这样子一直叠上来，这样这个过程中就可以变成有的可以单成一面墙，有的可以叠成来变成四角形，就变成所谓的柱子。那柱子跟柱子之间呢，它可以用所谓的那个凹槽或是凸槽来构建这个所谓的梁母。早期他们就有发展出这种类似 slogan 跟 logo。它会在它的砖面上面打上不同的它的标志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台大医院的旧馆的砖造，你会看不到它的 logo， 是因为它都是采取的做法是我们称为那个横直叠法，一层是横的叠，第二层就是直的叠，这种好处刚好可以叠成2种不同的架构这种架构刚好可以不管是叠成它的墙面，甚至叠成它的那个我们称为所谓的墙再高一点，就是类似所谓的柱子柱子上面就可以那个支撑它的很多阿里山的大的块木像松堂这边主要是砖窑厂，它就会印证整个基隆湖畔。支撑台大医院1世纪的红砖，回溯源头在基隆河畔。当年制造出不怕火烧的红砖基地，物换星移，已不复见。然而，它的遗址还有附近的自然资源，或许可以解释为什么当初日本人选择这个地方烧制红砖。这个地方其实是非常有意义的一个历史空间，虽然现在不太可以看到它的遗址，可是透过我们的新旧地图的对照，可以看到说，早期台北市的红砖都在这个圆山砖厂所生产出来的。这整个基隆河岸早期从日本时代一直到60年代，沿岸遍布了数十家的砖窑厂。
为什么早期的日本时代的砖窑厂到战后的砖窑厂，它要成立在这个基隆河畔？它最主要有3个原因。第一个，因为它材料来源很容易，旁边有很大量的所谓的农田，甚至还有所谓的基隆河泛滥的土。那第二个，因为旁边就是基隆河，它可以透过水运，甚至在过去可以通过淡北铁路来运输。那第3个更重要，它不是在淡水河跟新店溪，它在基隆河岸，因为基隆河很早就是所谓的黑金的故乡哦，因为上面的基隆跟九份产所谓的煤矿，早期在没有石油跟瓦斯的时候，那个做红砖，尤其红砖要烧到800、900度，都是用木材跟那个煤矿来烧的。现在所站的地方刚好是圆山砖厂，日本时代称为台北炼瓦株式会社给它寻找出来，而且这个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寻根过程，跟我们的现在的古迹的修复可以做一个时空的对话。台湾古迹修补的频率比其他国家来得高，这与平时古迹管理维护有关。医院作为提供医疗照顾的场所，其建筑除了达到基本功能，也必须满足病人的需求。而台大医院这样的大型医院，其构造和规模不同于其他建筑，更增加了日常保养的困难度。